在近深圳湾的位置买一个细小小的两房摆晒家私是怎样的感受呢？我们可以看到这间就是未来洪水桥站的汇都，两房423尺开放式厨房。你看到它摆了一张餐台啦，那 OK 的，因为近厨房，这边就梳化电视，个距离都够远的，看上来就舒服的。有个露台算大啦，你看到它摆了三棵盆栽，即是都仍然有足够的空位给你走动，其实挺良好的。楼底就不算特别高，两米九的啫。最重要它有明火炉，这个真的很少发展商去做。转入嚟，咁佢就两间房啦，都是保留了，不过它改了少少间隔。咁呢间就是小朋友的房啦，几靓嘅拍边啦。咁佢都拆咗个墙身用柜去间墙，呢、这个可以值得参考。尤其是啲细户型，呢边就主人房啦，反而张床就靠边摆，然后呢度就有足够嘅空间啊、衣柜啊、床头柜啊，或者系一个叫做书台嘅位置。咁呢个浴室就斩话汉化啦，我觉得佢收楼标准嘅浴室其实做得唔差嘅。然后有窗啦，成间屋就系咁。如果呢啲单位就适合中港两地走，或者未来想喺北都会发展嘅人去买。现时嘅尺价大概10000蚊尺，你觉得值唔值？